每天手洗内衣袜子太麻烦，我终于找到解放双手的神器，就这台迷你洗衣机。你别看它小，全新波轮设计超有劲，领口汉字、内裤写字都能洗干净，比自己手洗还省劲。采用 Type-C 充电口的同时，还对接口做了防水设计，洗完衣服水冲一下，外壳就干净。轻触3秒开机，就有1、2档双模式可选，内衣内裤可用1档5分钟自动停，水流温柔护型，胸垫不变形，底部防滑橡胶圈超贴心，放洗手台，浴室湿滑地面不打滑，机身小巧，收纳更方便，真的是太棒了。